小西，我前几天看电视剧，那13个烤橘子说能缓解咳嗽，到底是不是真的呀？现在电视剧都这么养生了吗？对啊，我都老惊讶了。但是这说法吧，橘皮经过火烤，燥料之性消除，而且药性仍存，在火的作用下变成了陈皮。橘子的果肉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而且陈皮煎剂与维生素 C 并用，能够增强抗炎的作用，能抵抗支气管的炎性反应，能缓解咳嗽气喘。而且烤橘子的掌握火候很重要，要用小火慢慢的烤，一烤到橘皮呈现微微有一点焦脆是最适宜的。这个时候的橘皮内的有效成分基本都渗入到橘肉里面，而且还能保持橘肉内的维生素和矿物质的营养物质。橘皮也不是很苦，可以一起吃。火候不够时，渗透到橘肉中的橘皮有效成分很少，橘皮太苦难以下咽，起不了作用。火候太过呢，橘肉中的维生素和矿物质又会被破坏掉。那我也想尝尝。啥你都想吃，要吃自己整吗？整就整。不知道这样能不能被录到。我后期说不想让我从镜头前面过。